哈喽，姐妹们，好久不见！今天来给大家分享一下在韩国的变美日常。我这次主要想 build 个湿微光，因为最近感觉皮肤有点干干的，而且很暗沉。这家店是我在网上找的，江南站3号出口Avion旁边的店，他们家环境很好，装修也很漂亮，但是价格相对来说比较便宜一些。因为我之前也 build 过，所以对这方面还是比较了解的。然后这边的话就是他们的产品展示区，现在开始敷抹了，大概要20分钟。这就是我要 build 的胶原蛋白水光，这是他们给我用的仪器海库斯，这个小玩偶好可爱呀。开始了，说实话还是挺疼的呢。终于结束了，我的脸都红了，不过效果还是很明显的哦，感觉皮肤变得透亮了很多。这是我过几天化妆的效果，是不是比以前更服帖了呢？